很高兴可以在这里呢跟大家介绍今年暑假所办的儿童 EQ 灵性团体。我在小学服务将近也有快要20年的时间，然后它这个过程里面，我有看到小朋友其实是不知道怎么去面对他自己的情绪，比如说像是在跟同学互动的时候，有人不理他，或者是有人弄了他主要的一些情绪面对的方式不是用告状的，或者是同学打骂之类的。那在家里，小朋友在跟自己的这个兄弟姐妹吵架的时候，其实大部分也是就是用回嘴啦，或者是就吵起来了，然后让父母呢产生很多不愉快的一些状况。可是其实这些情绪的产生，小朋友其实是不知道他可以用哪一些方式来面对自己的生气、难过、紧张。没有老师或者是家长告诉他说，到底有哪些情绪管理的方法来陪伴自己的这些情绪。所以在这个教学的过程里面呢，我就设计了这样儿童 EQ 的一个成长团体。那这个团体里面如何介绍一些情绪管理的方法给小朋友？那这些方法，尤其是当他自己小朋友在自己一个人在家，或者是在学校，老师也没有时间陪伴他。那爸爸妈妈因为在家里工作很忙，回家那遇到一些比如说像考试很紧张，他也不晓得该怎么办跟同学吵架，他很难过，他也不晓得该怎么说。这时候小朋友很需要的就是一个自我陪伴的一个方法所以在我们的儿童 EQ 成长团体里面呢，我们就会设计一些许多的活动。那这些活动呢，都是可以让小朋友，当他独自一个人的时候，他有一些情绪出来了，他可以用哪些方法来陪伴他自己？所以在这2天的课程里面，我会设计许多的一些情绪管理的一些技巧，然后让小朋友去体验。会有观察到，其实有一些，若我们只设计1-2个活动给他，其实有时候这些活动呢，其实不见得是适合这个孩子的。所以当孩子他有多重选择，他自己可以去体验说，当我很紧张的时候，我可以用哪一个方法是比较适合我的？就是我对于儿童 EQ 灵性团体的一个说明。那非常欢迎呢，爸爸妈妈带着小朋友来参加我们这次的活动，谢谢。